疫情海啸爆发，银报抗疫妖股暴涨 8.40%， 芯片巨头也进入紧急状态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了全球疫情，令人揪心。世界卫生组织总干事谭德赛警告称，大流行期间还可能会出现新的变种毒株，新的变体可能会对当前的疫苗或过去的感染产生完全耐药性，或使得现有的疫苗完全失效，因此有必要对疫苗进行调整。奥密克戎毒株在欧美国家疯狂扩散，甚至刺激到了 A 股的抗疫板块，更是引爆了一只妖股九安医疗，短短两个月时间暴涨超 839%。 12月30日晚间，九安医疗发布风险警示公告称，公司的抗原家用自测试剂和产品的需求情况与美国疫情直接相关，未来疫情的发展具有较强的不确定性，可能影响试剂和产品的需求。谭德赛发出此番预警的背后是，全球确诊病例再度爆表，全球新增新冠确诊病例已连续第三天突破100万，12月29日新增高达 171.7 万例。当前法国的疫情形势最严峻，当地时间12月29日，据法国卫生部长奥利维耶·维朗表示，过去24小时法国新增确诊病例数达到 20.8 万例，创法国疫情爆发以来新高，而前一天法国新增病例数也达到 17.98 万例的高位。12月29日，九安医疗在机构调研时表示，公司目前全力支持美国各州政府防疫工作，截至美国时间12月27日，已收到马萨诸塞州等政府订单共计4743万人份，目前已发货882万人份，已收款6255万美元，尚未收款的订单金额为17460万美元。